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由陈克明面条独家冠名播出的《寻情记》，记录普通人的情感传奇。欢迎拨打辅仁阿胶寻情热线0731-8480-2110，我是主持人王燕。欢迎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加入寻记的微信群。何富生老人今年88岁了，在益阳市的郊区有一栋4层的楼房。可是最近呢，他却被大儿子何家平告上了法庭。儿子说，这栋房子并不是父亲的，而是他的。那么事情究竟是怎么回事呢？父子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一定要对簿公堂。阿姨，这是您是那个老人家的妻子？对。哦，那您还蛮年轻的。那个时候年轻。你们是现在住在这里面？对。哦，这是都是亮的东西啊。哦，就是这里。没看到在我。哎，你好。好，你好。您今年高寿啊？啊。您今年高寿啊？多大年纪了？88。88岁了。啊。是你找了我们对吧？啊。门口迎接我们的是何福生二婚的妻子。何福生的第一任妻子在2001年因为淋巴癌去世了。2002年，他二婚娶了小他近20岁的赵静。如今，二人住在这栋房子的1楼。爷爷，现在这个居住环境怎么样啊？他把你和他举举房子这么要？这帮人那帮吵事啊，那不啊不啊不会啦，关系不好啦。88岁的何福生听力不是很好，交谈还要靠旁边的赵静大声说给他听。看到丈夫说话不流利，赵静连忙在一旁补充说明：“还吵架？阿姨，对不？我打电话没有？没听错不？对不？银子啊，横来一取下来，我菜个炒菜的我银子呢，也要回外头屋里，还有个口臭的毛病，口多那个油多了嘛，里面。”浇湿浇湿的，浇湿浇湿的，潮湿是吧？对。我看这是地下室是吗？属于地下室。对。就不属于正常的一。这车库。车库。嗯。哦。就所以我看这屋里都应该一年都进不来什么阳光啊。没有阳光，里面黑的。这栋房子是1999年建的，建成后，何福生与妻子一直居住在这一层。这一层严格意义上属于地下室，常年不见阳光，潮湿晦暗。而大儿子何家平一家住在4楼的31厅里，那么父子间究竟发生了什么，才要对簿公堂呢？何福生拿出了一份起诉书给我们看。过来看证据，有点过于的。这是起诉书。嗯，起诉书。哦，相当于上个月你儿子把你告了。我是哈的，哈的原告。哦，就是说上个月你儿子把你告了。啊。对吧？对。啊。这上面是怎么说了？就是说这个房子是属于他的啊，但是然后他是，为了尽孝，所以才将几间房屋给你们住，地下室还包括。啊，我有两栋的家底都。年近九旬的何福生用颤抖的双手拿着起诉书，儿子居然起诉父亲，这让何福生十分气愤，并且在起诉书中，大儿子说自己是出于孝道才让何福生一直住在这儿的。那么到底发生了什么，花甲儿子要告九旬老父呢？父子间究竟发生了什么？你们看到这个起诉书是什么想法？他很气。很气。嗯。哇，我有点啥也都没气。他三天晚上都没有睡觉。哦，三天都没有睡。一开始家的。一开始家的他气。因为这个房子是他辛辛苦苦砌起来的。哦。他的经济收入。嗯。他退休以后，他走个三十年的老迈。我去过这屋，还没回来上过工。就是说，都是你自己辛辛苦苦搞出来的。大概一年多。何福生回忆起当年建房子的不易，一砖一瓦都是用他的血汗钱盖的。那么，大儿子为什么说是他的房子呢？并且，为什么大儿子一直住在楼上的房子里呢？我们几岁的一点，我原来的还走了我40年的，起过这屋住过40年的，现在这，爷爷也还能搬，还能不搬呢？只好请搞好的老呢，再搞了不是搞好的工人，还有这3个子，还整了我一家31天。何家共有4个儿子，何家老母在世时，一家人还算和睦融洽。由于当地有长子和父母同住的习俗，所以建好房子后，大儿子一家搬到了这栋楼的4楼。三儿子一家由于另外的新房没盖好，所以暂住到了这栋楼的3楼。
十几年来，何福生为了让两个儿子都搬走，还曾去他们家里闹过，没想到最终不但没有得到期待的结果，却等来了儿子的一纸诉状。而这场官司也让何福生二婚的妻子赵静心中泛起了涟漪。他是说将这个地方让您是暂时居住。他对于孩子干嘛不顾要赶紧去的，是他的房，他的父亲去世了，你肯定没有地方住。对啊，您是二婚的。对啊。赵静的脸上难掩一丝担忧，他比何福生小将近20岁，他害怕万一何福生先他而去，何家的儿子会将他赶出这栋房子，那么谁才是这栋房子真正的主人？父子间究竟是利益相争还是另有隐情呢？何家平在这栋房子一楼的门面开了个小餐馆，何福生决定带着我们找到他。住在这楼上啊，一栋房子的楼上。老师电脑十楼，一看十楼，不是九楼，被那边骂了。哦，被骂了的门面。哦，这是马路。啊。那孩子多大了？你好，这是你大儿子吗？大韩光，要么就完大韩光。叔叔你好，我们就是来了解情况，没关系，有什么事情我们看能不能帮你们协商。如今一楼的两个门面都是大儿子在使用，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何家平去起诉九旬老妇呢？一见到我们的到来，何福生的大儿媳罗美金似乎有很多话要说。我是我的，现在我是个一心冒两冒钱钱的人，冒感情。我的一楼那为什么会造成这样呢？我俩搞不清呢，我俩搞不清，谁就是这个房子呢？罗美金说，这块地是属于老公的，是国家1950年土改时分给丈夫的地，但是是集体土地。那么究竟发生了什么，他们才要起诉九旬老妇呢？起这个房子的时候你在吗？我当年在那，我起屋，我跟我儿子到过地，把地就挑给你捐，我的烧桃子的路自己走的，再去管了个烧桃子不吃么子的，我倒是先想过一点一点就我自己搞的。我那么搞法以后再有起屋，不要我的堂到我的羊那六文平的屋的，我边到隔壁一楼起的。就是说当时是怎么说，是他义务帮你们搞，还是说他有一份？他冒过一份，我在自己七十几岁了，他要搞到我的地，只有我的家庭热烈一点，要再给我的说的对不对？垃圾对啦，二十个我几百个，我可以在这镇江广州，我在这各地广州，我如果冇得人打走工作的，我的哦嘛的个，我冇良心。罗美金说，当年盖房装修都是他和儿子一手操办的，因为自己家庭和睦，所以盖好房子后，公公婆婆自愿跟他们一家住。可是听到儿媳这样说，何福生露出不屑一顾的表情，并且矢口否认了这一说法。这时何家大儿子何家平和他的儿子何立走了过来，身为何福生的儿子和孙子，他们难道真的忍心起诉年近九旬的老人吗？我们好心好意在好几年了，拿了好多年了，但是他的叔叔他就告我打官司，他就告我，告我爸，我们是就是去公安，没办法，闭上眼睛。何家平说，是父亲在去年先起诉的他，起诉说整栋房子都是老父亲的，并让何家平一家搬出这栋房子，但是当时法院以地标不明确，所以驳回了起诉。而如今何家平怕此事如果不尽快解决会更生是非，所以才又起诉了父亲。你再分他冇得资格在这里分东西，分好的东西啊，经常我分钱的东西分他妈问。哎呀，不要说我一下了，就是说你们是为这个再婚的老奶奶没有任何资格来分。再婚我们看待他那个有钱的爹。大儿子一家一直说房子是他们建的，当记者质问他们有什么证据的时候，他们又支支吾吾不肯拿出任何证据。难道双方都仅凭一言之词来证明土地的使用者、房屋的使用者是他们吗？并且何家的孙子何立一直在强调赵静没有任何资格来分他们的家产，难道父子之间矛盾的源头就是父亲后找的老伴吗？你们现在的想法怎么样？如果说这个老人家先去了怎么办？就说这个继母你们要赶走吗？我不会赶走。你存在他们也不存在，这一点你们还是愿意的，就是我知道后面有起了几平的，那是爷爷的，不是我们的。哦，那个六间小平房是爷爷的，这个你们是承认的。是啊，那个六间小平房他们怎么搞你们也不管。我们不管，我们但是说你们坚定就是这半边就是你们的。是啊，就你们的态度就是这样的。何家平说，房子还是让父亲住到老，可是如果父亲先去了，那么继母就要搬到父亲另外的房子里，
也就是在这栋房子后面的一排平房中。听到这样的话，何福生按捺不住内心的愤怒，张口大骂起了儿子。掉了，他强调，他强调什么呢？那法律办了，我们得要司法程序啊。法律他是，法律他是维护公平正义的，是吧？哎，学校那个怎么法律的了？法律我。对了，法律问你报警怎么着？反正警卫法律不？你报警难起的。结婚解决不了，放弃送解决不了，只能通过法律。何家平认为，如果父亲一直闹，那就只能通过法院来解决。双方各执一词，互不相让。那么，究竟谁说的是真的呢？谁才是这栋房子真正的主人呢？这个大家庭到底有着怎样的难言之隐呢？就在这时，何家老母亲的妹妹也闻讯赶了过来，她把寻情小组拉到一边，说有话对我们说。来起舞的时候呢，他的个情况他全部都告诉我了。大儿子的弟弟，大儿子去打钱，大儿子的妻子跟大哥儿子就一起在这里修打砖，光打砖修打瓦，搞了个小劳动。何家老母的妹妹对我们说，当时姐姐明确跟她说了，房子是大儿子何家平建的。但是姐姐和姐夫确实也帮了点忙，帮忙也是为了以后要和大儿子一家住到一起。当时姐姐姐夫都是没有异议的。那么为什么过去十几年了，父子之间要为房子的事情对簿公堂呢？何家平的阿姨说，这件事另有隐情。听我姐夫讲，我说他有打牌，有买马，有吃酒，有吃烟。我去用这个可能，我去身体病。他外就告诉我，他开个酒刀，我们家父都告诉我。但他对你姐夫还是好吧？对我姐夫啊，肯定好啊，有钱给他呀。钱都是我姐夫照顾他的，还有个孙子的，还有个孙子，现在的这泡泡水的都是我姐夫带来的嘞。何家平的阿姨说，何福生每月有将近4000的退休工资，再加上一些房租收益，日子过得很充裕，并且现在赵静的女儿和孙子也和他们住在一起。赵静跟何福生在一起就是为了何福生的钱。如今父子因为房子问题发生矛盾，也多半跟赵静有关。那么事情是真的吗？这件事的背后又有着怎样不能言说的隐情呢？何福生老人说，这栋房子是1999年建的。2001年，他的妻子因为淋巴癌去世了。2002年，他二婚娶了赵静。赵静今年69岁，只比何家老大大3岁。在采访中，我们听得出大儿子何家平对赵静颇有敌意，并且何家的孙子何立也偷偷地对我们说，如果奶奶在世，绝对不会出现现在这种状况，一家人肯定还是和和睦睦的。难道这件事真的另有隐情？那么何家其他儿子又是什么态度呢？他们又知不知道事情的真相呢？结婚多少年了？今年是泡，应该是泡沫15年，就是15年了。您是在他那任妻子去世之后结婚的？对。你们是怎么认识的？我以前也住在那个前面。住附近。人家做介绍。过来的。何福生的第一任妻子是2001年得了淋巴癌去世的，2002年他就经人介绍认识了赵静，不到一年，两人就扯证结婚了。那么赵静当时为什么要嫁给大她近20岁的何福生呢？那相当于她比您大将近20岁。对。当时有考虑过这一点吗？年纪上的问题？没有。没有。因为我考虑的是我是租房子住的。这是就是这一点。如果我找一个老伴，我就能够把我女儿和我自己一起带回来。我因为我自己有一个女儿，有个安顿的地方。我的老伴也是死了。死了多少年了？死了20，今年是很让我的美去死了21年了。提起过往，赵静抿了抿嘴，留下一丝苦涩的笑。丈夫早逝，她独自一人带大女儿，条件不济，还要租房。在和何福生认识之初，她想的就是能有一个安身之所。那么现如今，何福生如此强调房子的归属权问题，也是和他有关吗？您觉不觉得说他这个起诉书就是针对您的呢？肯定有，为什么呢？他是怕自己财产全部要到，把我。
那您对这个房子是什么想法呢？房子我不要，不要，东西我都不要。嗯，但是我要一个，要一个我租住的地方。哦，因为我带我干起活来，十几年了。嗯，我有的是去到外边去做保姆。嗯，我要赚的，房子我要赚的，对吧？对。但是你没有，你是在照顾他，也要对您的晚年有安顿。对，不能说如果老人家，我说句，是吧？如果先您而去。嗯嗯，因为他毕竟现在90岁了，嗯，你要为您的后面还是要考虑。嗯，我要过租住的地方。赵静心里清楚，如果房子真的属于何家平，那么在何福生百年之后，他是没有理由还住在这里的。到那时，他又是无家可归了，并且他的女儿外孙也无安身之所了。难道现今何福生和大儿子争房子，就是为了赵静吗？那爷爷，您是怎么想的？您还是想让这个婆婆以后有个地方住，是吗？不，我还在，我想到你摆一个三室一厅。你是想说把那个三室一厅留给这个婆婆？啊。那这边这些房子呢？我一直都写好了，这是。遗嘱都写好了。写好了。啊、我看一下。他们几个儿子都签了字的。还都签了字？对。那为什么他现在又起诉反悔了呢？没有反悔，就是他大儿子。就是大儿子反悔。对。哦。是到公证处公证的吗？没有，现在还没落妥案。他们都签了字的，你看他三个儿子都签了字。立主人是您老人家，对，本人配偶继承人你吗？对，然后家住在这上面，31厅，建筑面积120平，附有平房1栋6间，以上财产本人百年之后归你所有。何福生说他已经写了遗嘱，要把2楼的31厅留给赵静，三个儿子也都签了字，唯独大儿子没有签字。可是如今房产的归属问题还没有弄清，那这份遗嘱也就没有法律效力。看得出来，何福生一直都是在为赵静以后的生活考虑，他想给赵静一个承诺。那么房子的所有权到底属于谁呢？父子二人是谁在说假话？何家的其他三个儿子对这件事又有怎样的看法呢？当天下午，寻情小组联系了其他三个儿子。你是老二，老三，你是老四。现在你们的父亲和你们的大哥起了这个纠纷，你们是什么看法？你们三个看法一致吗？看法是一致。一致？怎么说？一致的看法是什么？我啊，凭良心过，知道不？不是老闹心情。让你养心里过不去。他个人太不应该了。至于是养，经过半年之后，他的财产我该分。那是他的地盘。你说占领都不能干涉。他也可以把他屁股，也可以把他这里占领。三兄弟的态度出人意料的一致，他们都说是老父亲盖的房，并且指责大哥做的不对。可是，难道兄弟间就只有利益相关，就没有亲情可言了吗？就是支持老父亲去和大哥打这个官司，当然支持了，这是真理。那王子是老家起的，还觉得钱呢？难道父子情、兄弟情就不要了吗？法律情，不是我的钱，我有钱，法律，我有钱就完了。那个不是我父亲的错，知道吧？但是，难道兄弟之间就一定要兄弟父子之间一定要诉诸法律来去评判你们这些东西吗？难道你们就没有感情，或者说通过自己的努力去协调吗？解决不了。你们有没有想过说上了这个法庭，你们之间感情就没了，兄弟情就没了，父子情就没了？这个他跟我这个没感情，我没什么感情。三兄弟的态度十分决绝，他们支持父亲和大哥打这个官司。如果这个官司大哥打赢了，那么这栋房屋的使用权就完全归大儿子。如果父亲打赢了这个官司，那么父亲就会对这个房屋的使用权再分配。可是近50年的父子兄弟情，难道不敌这一栋房的利益吗？那么父子之间的问题最终能否化解呢？第二天，寻情小组接到了何家平的电话，他说有重要的东西给我们看。你好，你拿什么了？他是把集体土地使用证。反正这个地是我的，这他的身份证，这是复印件啊，复印件我一般不拿出来的。我是我知道，你可以给我们看复印件。宅基地91.4平方米，这块宅基地面积是94.平方米吗？啊，是的。你
应该不止吧？不止，还是属于那道刘文斌的坑地啦，增援一点坑地。出人意料的是，何家平拿出了一份集体土地使用证，上面的名字是他的，这难道是真的吗？本宗地由何桂珍和家、和您叫何桂珍是我母亲，何桂珍是去世了。你吧，我已经按着我的拿过来完了。共有使用权，面积180，面积180平。但是是这样啊，属于你母亲的对吗？你母亲的应该是夫妻共同财产吗？还是什么？这个人财产，这是集体他的，集体他的买了继承权。仔细阅读，我们发现这本土地使用证上的备注一栏有这样的一句话：本宗地由何家老母和何家大儿子共有使用权，面积180平方米。那么这又是怎么回事呢？如果使用证上有何家老母的名字，那么就意味着何福生有继承权。老头有了，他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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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哪的呢？边这是共同的土地啊！告诉哪边，给我指一下。这边就是我奶奶的，这边。这边。啊。这边是奶奶的。这边是你爸爸的。啊。那如果是，那现在你们之间的争议是什么呢？争议，他现在住在我们下面，我们好心好意让他住，他。不是好心好意嘞。我们让他住，养他老，他还要，说这个地是他的。但是是这样的，你这边属于你奶奶的，对吧？是啊。你奶奶她就有权利继承了，夫妻共同财产。他已经给他的，给他那个小崽了。给他那个小崽，小儿子。嗯。有什么书面的证据吗？那就是跟他说了，我就清楚了。何丽说，本来这块土地就是奶奶和父亲共有的，可是在建成房子后，奶奶把属于她的那一半给了小儿子，并且在小儿子离婚后，这半边房子已经给了小儿媳，这难道是真的吗？那就是说，那边那半边说给了小儿媳妇，离婚的小儿媳妇，是这意思吗？那爱的是另外一个谁的？为什么给了满媳妇呢？满媳妇哈拉达八万块钱。那就是这样，现在的争议就主要是在这半边，不是那半边，对吗？这半边啊，我那老婆后老弟跟他的。就是，从这儿。啊，老弟，从这儿到那儿。啊，这回风。就你们的争议就是在这一半。那又不等级了。那一边那一半不管。啊。何福生也证实说，当初建房时由于小儿媳出了钱，所以那半边房子是给了小儿媳的。目前双方争议的也是另一边，可是大儿子拿出的集体土地使用证，他又认可吗？您看过这个宅基地使用吗？可以给他看吗？可以给他看吗？您看这边，看这边，就是说上面说这个宅基地左边是属于您这个儿子和他的母亲共有的，母有一半，他有一半。嗯。母亲死了。啊。他们没有出事以前，还有给了他的前满媳妇。小儿子。要分的满媳妇。买小媳妇为什么？啥子？不是啥啥子？人家那就是错的了。假的，您说。何福生也是第一次看这份集体土地使用证，他认真地看了好久，沉默许久后，他气愤地把文件扔到一边，并说这是假的。难道何家平真的拿一份假使用证蒙混过关吗？你这是哪一年拿过来的？我也不拿。92年拿过来的。91年办好的。91年就办好了，这就是你母亲在世的时候办好的。当时是你母亲和一起去办的吗？你母亲和你一起去办的吗？反正是有地了，不是，不是，他没有地，他就办不了，不要看，这个他的地方没得他办那个，现在怎么管都管不住，都管不住，他的地方嘛，这是全县委部门，对吧？他办法的，他有全县委审的。任凭大儿子怎么解释，何福生都不相信他说的话。那么，这份土地使用证到底是不是真的呢？究竟是大儿子为了利益而造假，还是九旬老夫为了二婚老伴争取利益呢？当天下午，巡警小组陪同何福生来到当地政务大厅查询情况。他这个地方地皮是属于谁的？宅基地是属于谁的？他的使用权是所属于谁的？我们国土局自己调的档案。
然后我们二教的资料，自己我们核实的资料，用地资料，嗯，对对对，我上面备存，就是和这上面是一样的啊，对对，你看下面名字，然后那些面积啊什么东西是不是对的，你看一下，是一样的，啊，也是一样的。那我想问一下，这本集体土地建设用地使用证它代表着什么呢？这个地的话，它是可以，你可以在这个集体土地上面可以建设这个房子，村里面可以流通的，就是不能上市的那种。登记簿上的名字就是垫了那个登记簿上的名字。假如是何静安，就是那个房子的所有权人就是何静安的。那个具体是谁起的，谁出了钱，这个我们也管不着，知道吧？那个是你们自己扯纠纷，自己去查。国土局的工作人员证实，这份土地使用证是真的。由于是集体土地，所以不能在市面上买卖，只能村民内部流通。使用权的名字是谁的，谁就享有在这块土地上建房子的权利，相应的谁就有房屋的使用权。那么在这份使用证上有何家老母和何家大儿子的名字，这又意味着什么呢？这上面是两个名字吧？如果一个人去世了那怎么办呢？不归真呢？不归真的话，假如这个要按每个地方的程序样，要去世了要，你是要动这个土地还是干什么的？动这个房子的话，应该就是要到公证处去搞一个继承的东西，那就是规定这个，假如这个人不在了，那就把这个自己属于自己那个份额要给继承给他的直系亲属或者是继承人。还有一个问题哦，那这是两个名字对吧？它这是面积是有这么大。它上面没有定义说左面或者前面后面哪边是你，那这个怎么分，怎么一半一半嘞？没有分的，就是按产权，不是按一半一半的。但是它是两个人的名字对吧？对对对，就是这是共同共有的，就是不是说一人一半的那个概念。哦，就不存在什么一人一半的概念。对，不是说中间劈开什么的，不存在。啊，就是共同共有。按照国土局工作人员的说法，何家平是拥有这块土地一半的使用权的，相应的他也拥有这宗土地上所建房子一半的使用权，但是这并不代表左半边就是他的或者右半边就是他的，所以他所说的母亲的一半已经给了别人这个说法也并不成立。同时何福生也不能说这栋房子全是他的。听到这番话后，何福生老人默默转身离去，他若有所思的漫步徐行，仿佛一时间还不能接受这个现实。事已至此，何福生又作何打算呢？事情又会有怎样的发展呢？何家一共兄弟四人，在村子里都有自己的房子，只有老大何家平的房子是和父母在一起的。而这栋房子1999年就建成了，这十几年来都一直相安无事。那么为什么却在这两年掀起了这么大的纠纷？赵静对我们说，这些年来何福生多次生病住院，一直都是他在照顾。那么何福生如今的一系列行为，是不是想为赵静留条后路呢？这一场由利益引发的亲情危机最终又能否化解？土地使用证上是何家平和何家老母的名字，这个是没有争议的。但是对于房子是谁建的问题，父子二人争执不休。那么事实究竟是怎样的呢？我们来到村上了解情况。土地上面的房子他们只有私人权，但是土地是受集体村上面所有。母亲去世了，其实这个房子既有母亲的名字也是，母亲和父亲是一起的。对，因为他父亲可能当时应该是工人，就不需要写爸爸的名字，而且他的儿女都有继承权。还有儿女，还有如果说他有十个儿女，那就是应该是十个儿女都可以享受，只有他们自己家是兄弟伙伴，那些是这么些噻。这些事情从来不干预。就是，但是这个父亲的户口就不在村里了，他也可以继承吗？父亲的，父亲的，户口不在这里的，他们夫妻是共同财产嘛。这就是不管他户口在不在这儿的。对。是这样子的，我们这个土地如果说是国家要征用，这边土地征用费是归我们资管会收，如果说这个土地没有征用，那他原来是走业是这里的房子，那他可以享受远远的私用权。土地是属于集体所有，但是建在上面的房子如果国家不征用，那么房子就是有永久的使用权的。何福生可以继承属于老伴的那部分房屋使用权，同样的儿子们也可以继承。关于房子的问题，村上不加干涉，只能父子双方多加协商。那么父子二人最终能够和解吗？对于当年建房子的情况，附近的街坊邻居会不会知道呢？要记得他压着的，
对，但是他好像很理直气壮，说是他盖的吧。他说他盖的，我的毛不晓得，都不晓得他是咋的，不晓得个物件是谁的，他楼套是咋的，他那些他就在毛住到这边来。何家的老邻居说，当年盖房子时确实只看到何福生在一手操办，并没有看到过何家平一家。何家平一家也是建好房子后才搬过来住的，并且当地有父母和大儿子一起住的风俗，也有建房没处理但是却加了名字的。何家这种情况是很常见的，可是何家为此出现的纠纷却让老邻居们唏嘘不已。我老家在那熬了，我不熬了，不熬很好，哎，这个是三个大爷，三个大爷很好，打他那个蛋就想把他蛋给压死，好像有这个，这个老人也这么老了嘛，这么老啊，这个王子在楼顶呢，你分到那王子就可以去走，也可以走门的嘛。在邻居眼中，自从何家老母亲去世后，儿子们和父亲的关系确实疏远了一些，都各忙各的去了。而后找的老伴赵静对何福生确实不错，何福生住了几次院都是他在照顾。现如今何家闹成这样分崩离析，说实话也都是利益惹的祸。可是近五十年的父子情，难道最终只能靠对簿公堂来解决了吗？为了化解这场家庭纷争，保留父子间的亲情，寻情小组找来律师为他们进行调解。爷爷，我的想法是这样，你们之间这么多纠纷，这么多年，但是还是家事，对，而且还是家事，法外还有人情，人情是最重要的，对吧？而且法院，我跟你说，这个问题很难判，是不是律师？你即便法院判个十年八年，有可能都还是判不出来结果。所以说，既然咱们律师也在这儿，能不能说在你们双方都同意之下，我们可以帮你们签一个协议，然后去带你们去公证处公证，它一样是有法律效力的。如果说你想立遗嘱或者怎么样都可以，对吧，何律师？对。我的想法呢，第一个，我愿意改变好，为什么呢？我是我第一个大家庭，对，是吧？你是我的女婿，七八十年了，矛盾就矛盾。对。何福生愿意和平解决此事，毕竟一家人的和美才是最重要的。他已九十岁，他经不起太多的折腾。那么，双方能顺利和解吗？第一是要认识。你下的楼都不过来，你是现在过去，你要一下母子家伙，对你不懂不？你要一点母子家伙。你想要哪一部分？我要点毛银呢。对，你要了可以归在你的名下，你立遗嘱。这个要搞清楚。我想不成的，他过去这家伙到老的这个家伙。有气，我知道。是这样，老人还是老人，他告你可以，你不能反告他，懂意思不？老人你还是要尊重，他有些地方。妈妈谁家谁？他有些地方想不通想不过，你要理解，毕竟九十岁的高龄了，对不？你要理解他。但是事情已经到这地步，如果说你们一直的打官司，那我跟你讲，打十年八年打不下来，没有用，对不？因为不想打官司。那就是的了，你们既然双方说都有至于说把这个家庭和谐，那就看他会撤诉的，我们会说服他撤诉。何福生一直憋一口气在心中，因为他不能接受儿子告他。明明他也参与了房子的建设，但是自己的努力全被儿子化为乌有。听到父亲的指责，何家平在一旁小声说，如果问题能解决，他也会撤诉的。那么何福生的诉求到底是什么呢？前半年子哦，你走不来，想到我可以找男生子弟。大人呢？过来这是首要的，对吧？我买一个会有规矩呢。这是首要的。对，你的目的其实就是这个。儿子的目的呢，就是觉得说他这个房子，他以后要为他的子孙考虑。他有两个儿子，三个就留着三十一点给他。对，好，那老人家提出来了。他也不得意，我还个小。那就是说，他刚才提出来了，就是把这个二楼的这个三户三室一厅，给这个他的婆婆。其实何福生的要求很简单，他朴实一辈子，人到晚年没有什么特殊的要求，他只想给自己二婚十五年的老伴一个交代，一份承诺。他提出只要将二楼的三室一厅的永久使用权给赵静，其他的问题儿子们怎么处理他都不管。可是何家平听到这样的话的第一反应就是不同意，难道双方就没有和解的可能了吗？这个三室一厅了，他其他下面的也都不要了，你的门面他都不要了吗？我们那个第三居屋，你看，我儿子他结婚的呀，他也结婚了，他三十多岁了，他买不了。不是，你如果这个事情，你如果连这个条件你都不同意，你也要想到你诉讼不一定也会胜诉啊。对啊，你是这个，你起诉也有可能法院也会驳回你的，他有可能也会觉得全输。我忘了，肯定是驳回不了，他已经开庭审理啊。那你要你们在。
再沟通一下，老人家，我再跟你确定一下，就是这个二楼的31厅，其他的都不要。当然不要的啦，只要31厅呢，我要。听到了吗？听到了，不好意思，你们商量，你们商量一下，别这么快就来，我们商量一下，我们商量，再出来是吧？何丽拉走了父亲，她说要全家商量一下，那么最终结果会是怎样呢？父子之间能否有一个圆满的答案呢？那好，那你就说你们现在的想法什么，你们同不同意刚才父亲提出的东西？我不同意啊。不同意，那你说怎么搞这事情？我儿子他要去分要房子了，他商量。好，你结婚要房子。何家平坚定地说自己不同意父亲的提议，他不甘心把本属于自己的房屋使用权拱手让给他人，他想把这套房子留给自己的儿子做婚房。那么对于父亲后妈，他又做何打算呢？好，他就要结婚，那你说你老父亲和他这个后妈你要怎么安排？和你这个后妈你要怎么安排？你说他也是个儿子，他是个儿子，他也不成为公儿子。但是我就是我们的意思就是说可以让他居住，但是所有权是我们的。后妈你让他住到他百年，他百年之后呢？反正之后所有权归我们所，我哥所有。何家平提出，父亲可以住到老，赵静也可以住到老，但是二人去世后，房屋的使用权就归他们。可是这样的条件，何福生明显不会同意。难道何家平就执意如此吗？那如果说你们协商不成呢？他们不同意呢？那我们也没办法，怎么判就怎么判。哎呀，这边说了，还是会怎么回了？你会不是毛根局员毛根？如果发现开庭呢？那你父子之情要不要了？他们已经不要了，他已经不要了，他要我的房子了。法律可以判决，但是亲情不能用谁对谁错来判断，只能说谁会退让一步，谁会为对方多考虑一下。无论从法律还是人情来说，何福生都应该分到属于他的房子，但是何家平却斩钉截铁地否定了父亲的希望，这对父子难道就要这样遗憾收场了吗？第二天，寻情小组来到何福生家，跟他和老伴说了何家平的决定。何福生气得半天说不出话来。人家跟你信的，好吧？高级感情很信的。啊，我知道。要啦。我们不过用五分钟搞这个这个。不得还能拍起是吧？此刻的何福生失望之极，他没有想到儿子居然这么绝情，将自己曾经的养育之恩都一笔抹去。他表示既然儿子还是要起诉自己，那么他也一定会坚持到底。啊，那么土地使用权的这个份额已经确定以后，那个房屋所有权使用权上的这个财产一般来说是按照房随地转的这个原则，也就是说谁的地，那么谁这个上面的这个产权一般来说就是要归那个土地使用权人所有，或者是说有其他的权利人能够确认，那这个房子是我出了钱，然后我跟使用权人之间达成了这个协议，就这个份额进行一个分配。当然如果是谁要对于这个产权要主张权利的话，那么就应该要拿出相应的这个证据。律师说，土地使用证虽然是大儿子的名字，但是如果何福生坚持是自己盖的房，对房屋权属有争议，他也可以主张权利，但是要有证据。何福生今年88岁，他想为二婚的老伴留一条后路。赵静今年69岁，一直没有房子，他也想为女儿外孙留一套房子做保障。何家平今年66岁，他36岁的儿子还没有结婚，他始终想着要给儿子备一套婚房。可以说，每一个人都是在为了最爱的人在争取利益，我们无法评判谁对谁错，但是父子之间没有绝对的赢家，坚持起诉只会两败俱伤，都是得不偿失的。我们希望何家平能够多为老父亲考虑一下，孝和顺哪个都不能少。欢迎回到由陈克明面条独家冠名播出的《寻情记》。那今天的寻情故事就给您讲到这儿了，感谢您的收看，欢迎您拨打辅仁阿胶寻情热线0731-848-0210，也欢迎您明天同一时间继续关注由陈克明面条独家冠名播出的《寻情记》。